教育部自2023年开始推动优先提供多元艺术用品计划，到今已经是推动2年啊。虽然政策方向是好的，不过也出现真侪问题，亲像这卫生棉的数量不够，校园宣导方式不够明确等等。拜四呢，就立委和学生代表开记者会，要求教育部要赶紧改善。落实月经平权，深化友善校园。立委协同学生团体站出来，要求校园要落实过境平权。因指出，教育部对2023年开始推动优先提供多元生理用品计划，今年已经满2档，不过实施到今出现真侪问题，造成学生的满意度无悬。临时突然生理期来，然后我跑进女厕，看到有一个生理用品盒，结果打开里面是空的。然后还放在最好笑的是，它放在是潮湿的洗手台旁边。长期关心过境平权的民团做一份调查发现，现在有7成的学生歹势领卫生棉，而且有3成的学生根本唔知影有这项政策，因认为学校有真侪所在会当改善。学生跟老师都表示说，生理用品的取得很不方便，例如呢，它可能只放在了健康中心或是学务处，那学生就必须要很远的到这个处室，他才可以取得。同时呢，他也可能需要去询问老师，说我可不可以拿，他才可以拿得到。除了提卫生棉的问题，学生代表嘛指出，即马伫咧校园内底也是存在老师对过境的歧视，影响女学生亲身理解的权益。老师在社群公开使用月经污名化的语言，或者是学生明明依法请生理假，但却被记其中预警。对此，教育部是回应针对性理解的问题，本身法律就规定通请，未来继续和学校沟通宣导，另外提供卫生棉的方式，教育部计划和超商通路合作，方便学生家己去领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